换个活吧。要是你输了，可别哭啊。上车。要车是吧？哎，王主任，停薪留职，你回去歇几天。我这几天是不是特别帅啊？哎，救不了你。高尚的，出来，找你说点事儿。医院里的是不是还住一小姑娘呢？你要把自个儿玩崩了，没你好果子吃。在我字典里，就没有输这个字。你只要记住，你要是进速赛用漂移，你就输定了。师傅，为什么活着？这就是人生啊！人这一辈子很短，有为自己活的，也有为别人活的。高尚，我希望你回到从前的样子，哪怕是为了要死的我。咱俩比一场，如果我赢了，你做我女朋友怎么样？先赢了我再说吧。我叫高尚，老家东北。